就在明天，此际50年，全台9地将连线演绎无量易经。对投入的慈济各志业体以及志工群来说，不只是一个演绎动作而已。回溯慈济50年来行善脚步不停歇，而每一幕都在志工的心中激荡。我们来到了菲律宾，有了强台。公代镇的那个画面，然后当时那种无论是那些尸体啊，然后整个混乱的一个场面，然后慈济人那种迅速的一个动员，回想起来，整个画面好像历历都在眼前。海燕风灾、以工代赈，这些赈灾发放的场景，对慈济志工来说再熟悉不过了。演绎中感触良多，如同昨日般历历在目。我们要涉水了，涉水。好多次的发放啊，比如说我们的卡车就陷在雪地里面啊，或者陷在泥泞的泥土里面啊，所以我们都有这些过程啊，所以特别感触，也特别觉得好像就像昨天一样。小朋友他们是来领的哈，他20公斤其实是抬不动的，他竟然头顶着，然后就摇摇晃晃的这样走回去哈。我们在这个演绎这个抬大米这个画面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起那一段。可以宣布戒严。慈济50年，志工们遍地开花，用爱作为桥梁，难行能行，克服语言观念，志工们努力耕耘，散播种子，拉长情，扩大爱。大爱新闻雷亚简元吉花莲报道。